望江南，宋·欧阳修。江南蝶，斜日一双双。身似河郎全复粉，心如函授爱偷香。天赋与轻狂，微雨后，薄翅逆烟光。才伴游风来小院，又随飞絮过东墙。常是为花忙。谢谢您的观赏，希望您会喜欢我为您制作的影片。请支持我，点击 subscribe， 然后再单击小铃铛。请点击下面观看同一系列的视频。